康2.0，陪你每天做一点人生金健康。大家好，我是陈心梅，我是伟如。最近3到4月之间，我觉得天气就是忽冷忽热，所以很多人都陆续感冒了。当然，我们知道感冒其实没有关系，不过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个经验，就是感冒后你那个一直好不了的咳嗽，一直好不了的鼻塞呢，要非常小心哦。它可能跟感冒不一定有关哦。今天这集就要好好聊聊，在感冒背后你不能忽视的警讯。没错，国人10大死因里面的第3名其实就是肺炎哦，千万不要轻忽了我们感冒的咳嗽、发烧，因为它有可能都会变成我们身体的巨大危机哦。像是最近病逝的天主教教宗方济各，病逝的时候只有88岁哦。他其实在2021年的时候呢，身体状况就一直越来越差。在今年2月14号的时候，是因为支气管炎还有轻微的发烧，就住到医院里面去。但没有想到后来越来越恶化，它变成了肺炎，甚至还呼吸性衰竭。不过到了3月13号，其实教宗呢，他就说呢，他的病情其实脱离危险期，而且是比较平稳，甚至在3月21号的时候他是出院的哦。还有在4月20号的时候，他也因为复活节的活动有坐轮椅现身，但没有想到在4月21号就惊传病逝的消息，震惊全球。另外一位是好莱坞的影星方基莫，就是我们熟知的蝙蝠侠，他其实在2015年的时候是确诊咽喉癌，当时他就积极做化疗，甚至还做了2次的气切手术。不过虽然他抗癌成功哦，不过他声音呢却因此没了，所以他说话的时候是必须要手去写出来的，甚至也因为体力越来越差，不堪负荷，是长时间卧床的。一直到今年4月的时候，他女儿就证实他爸爸病逝了，病逝的原因就是因为肺炎。我们要特别小心哦。其实看一下教宗，他的这个病程似乎有一些变化。你看一开始到4月20号那一天，他是可以出席活动，代表这个肺炎可能那时候是 OK 的。不过才1天的时间，4月21号就病逝了。我想问一下何医师哦，尤其针对肺炎，有没有哪些年龄层或者是哪些症状的人要非常小心？是的，这些主持人提到，我们常提到的这个CUP65哈。那 CUP65有哪些的指标？第一个就是他的意识状态。第二个可能需要抽血，这个比较难评估，就是我们的肾功能。你这个要到医院才能评估。对，是的。那另外其他我们还可以评估，比如说呼吸的次数。你1分钟就可以算出还呼吸几次，超过30次就要非常的小心。那我们一般人是多少次？大概20次上下。哦，所以如果超过就要开始注意。其实你主观觉得，他看起来有点喘的时候，就已经不太对劲了。那另外我们血压可以直接在家里面量，大家家里都有血压计嘛。好，如果这收缩压小于这个90的话，或是这个舒张压小于60的话，就要特别小心。因为我们一般人其实大概是大于120或者120上下才是正常的。对，我们就怕有这个休克的状况。另外就是说，看到这2个案例都是刚好符合这个65岁以上。尤其教宗将近90岁，所以这个高龄的我们一定要特别的小心。所以其实肺炎来讲的话，如果你的年龄层已经大于65岁，其实医生告诉你肺炎，你就要很小心。不过这边提到一个名词叫做吸入性肺炎，你看哦，死亡率更高，47.3%。何医师，你说其实包含我们在做一些头颈部的癌症治疗的时候，吸入性肺炎的比例会上升啊？一个是头颈部的癌症，因为它是做这个放电疗。会影响我们这个吞咽功能，尤其是这个食道的吞咽功能。那另外就是说，有一些卧床中风的老人，他不止他不是吞咽功能有问题，他是因为他的意识状态有问题啊，就是说他没办法自己的自发性的咳嗽。他就算有这个呕吐的状况，我们正常人会侧一边会把这个呕吐物吐出来，但是这种卧床的老人，他可能呕吐物当下吐的时候，比如说胃食道逆流或者呕吐物的时候，他就直接呛到肺里面去。也就是说，我们正常人是可以把它咳出来，对。但是这些长辈或卧床的人，他没有办法做这个动作。对只要如果你看护没有注意到，或是这个家人没有一时间注意到，他在那个呛入的呢，其实就一瞬间。哇！那有可能接下来就喘啊、发烧啊，就觉得不太对劲。那送来的时候，其实有时候都很严重了。所以如果你今天是卧床的人，其实也是一个小心的族群。对。不过刚刚有提到了这一个CUP65，如果我们自己观众朋友在家中你得到肺炎，在家中自己观察嘛，应该怎么计算什么时候是比较危险的？其实因为我们第2个是抽血嘛，你在家中不可能抽血，所以你只要觉得他的意识状态跟平常不太一样，平常都叫得醒，就可以对答如流，现在开始顿顿的，怎么这个睡觉的时间特别久，白天时间该醒的时候都没醒，就要特别小心。另外就是说他的呼吸计算分数是这个每一个都是1分吗？对，每个都是1分。那所以基本上就是我们有意识状态、呼吸的次数跟血压，这个都可以测量的。那我们一般就是除了个抽血扣掉之外，0到1分就是轻度的肺炎，如果2到3分就是住到一般的病房，去接受这个点滴的治疗。那如果4到5分的话，就甚至要进到加护病房，甚至有生命的危险。所以观众朋友，尤其是肺炎这个名词，如果你已经被医生说你提
高警觉，自己在家中做一点计算，其实2到3分就是一个要到医院的警讯。但肺炎这是一个比较大宗的名词，其实里头代表了很多病原体的感染。刘医师，你说可以透过一些症状去判断可能是哪一种病原体？对我们来讲，我们常常说，在肺炎的过程当中，其实你会有所谓的病毒性造成的肺炎，或者是细菌性造成的肺炎。那这种感染大部分我们都是所谓的2-8法则，就是说大部分2成左右都还是跟细菌有关，那8成还是跟病毒有关居多了哈。那其实我们整个呼吸道里面，你只要从我们的口腔、鼻腔到我们的咽喉，到我们的大的支气管到小的支气管，基本上任何一处它都有可能有感染的机会。那我们所谓的肺炎，就是它已经到我们的下呼吸道，所以从最一开始我们跟肺炎有接触到有关系的，就是所谓的支气管性肺炎，那就代表说，可能我们其中的一个支气管在接肺泡的这个部分，一个局部的部分，它就已经有出现我们刚刚提到的一些痰液啦，或者是发炎的物质的一个记忆，那这些记忆就会造成我们局部的肺泡可能就有塌陷的问题，而造成我们在影像上就看得到局部的一些小白点或小的斑块。那再合并它如果的确有感染的症状，那的确就是跟肺炎有关。那我们比较担心的就是说，像有一些大片性的肺炎，一些整个肺叶啦或整片整个都白掉。有些人会说，医生会说 X 光下就是整片白掉。对，没错，就是所谓的大白肺，那就很严重啊。这种大部分就会像刚刚何医师提到，可能刚刚提到那些喘啊、血压掉啊，或败血症的症状就会跑现出来。那当然很多人会说，那医生我到底我这个肺炎严不严重？有没有需要吃抗生素？或者说我是病毒性还是细菌性？但最准的基本上我们还是会要有验痰来做决定，然后，可是如果我们从症状，我们有时候会去做评估。第一个是，除非你感染的这个的确看起来像病毒，而且是属于当下正在流行的侵袭性很强的病毒，像我们最常遇到的流感啊，或者像前一阵子的 COVID 啊，对，这种基本上来讲，它可能就要会怀疑说，它本身一开始就是病毒而造成的这样子的肺炎的问题。那如果它是有拖了一段时间，常常可能一个感冒的初期，造成我们的呼吸道黏膜的受伤，咳久咳不愈，咳到最后一周、2周以上之后出现黄痰，然后甚至我们 X 光一照发现已经有出现这些斑块的话，你这时候就要想成它是一个继发性的细菌性感染。所以刘医师，你意思是说，如果今天细菌性比较容易发生在你第一次感冒，可能过了一段时间之后？对，大部分是这样子，除非说我们刚刚提到说有一些特殊族群，他可能抵抗力非常差像有一些糖尿病的患者，年龄很大的患者，或者是说他可能本身有一些在使用免疫抑制剂或糖尿病的族群，那或者是像有一些癌症的族群，那这些族群基本上他有可能一暴露到一些比较高浓度的这个细菌的情况之下，他有可能一入就是直接到他下呼吸道进去，但是很多都是间隔一段时间，对，还是间隔一段时间才进展到我们所谓细菌性的肺炎。但你觉得病毒性跟细菌性哪个比较严重？当然，如果说以严重性来讲，其实还是细菌性的会相对严重一点点。那病毒性的肺炎，因为毕竟除非你是比较特殊的病毒，它可能有它的特别的这个药物去使用，那不然理论上大部分如果我们看到病毒性而造成的肺炎，大部分都是一些间质性的肺炎，就是说它是在肺泡之间看起来比较有一点浸润的感觉，或者是说它可能本身有合并一点感觉轻微支气管性肺炎的情况。其实有肺炎最担心就是它突然会恶化，还有包括现在换季这个时间，我们的呼吸道常常会有反复感染的状况。吴医生，我们会怎么样做调理啊？这个在古代医家呢就发现呢，其实呢有一个名词叫劳复。在我们的医典里面有一个名词叫劳复跟实复这2个，一个劳复就是因为劳动增加而引起的这个病情的反复变化，那还有人就是刚好一点就来吃个什么炸鸡的牛排啦这种的，而你会发现我们教宗其实是很可怜的，然后一稍微好一点就要去觐见，要去出席出席，然后还要讲话，那这些讲话劳动其实都是叫什么？劳动，它就会气虚，所以在这种情况底下，这个通常呢，这种比较年纪大一点的或者年纪小一点，你不可以给他什么虚不受补不能乱补所以我们今天呢，给他用一点这个补肺气呢，然后又可以让他肠胃呢这个部分的一个痰呐，可以持续的可以变化，可以让他的舒缓。但我们今天呢，简单6味药，第一个就是黄芪加上太子参，那这个黄芪太子参有个特色，就是它不会太补，尤其是我们的太子参，它又叫小儿参呐，就是小朋友啦、老人家在吃的时候不会让它太补，因为有时候哎呦我太虚了，我要来补个高丽参，千万不可以。这个补了以后，你就发现他身体的那些余火或者是我们说的余热痰，会起来会燥。
对，反而会让你什么？怎么搞得什么？昨天没事，今天就上火发烧。所以我们还有食物，刚刚有讲食物也会影响我们身体的热，所以我们今天要加一个山楂。那山楂呢就可以什么？行气化瘀，还可以消食积。我就有稍微胃口好一点，吃多一点就不行了。我们加一个山楂，然后还有我们的这个气管这个部分，还要给它润肺，还要给它养肺，所以我们加了一个麦门冬，寸冬叫小小的，然后我们另外加了个什么桑叶。那还有我们常常中医讲说，那肺的妈妈其实是什么？脾胃啊，所以现在有益生菌的概念，对不对？所以我们今天加了一个白术，那这白术这个健脾祛湿，顺便调肠道。当然是啊，不然我们的好菌哪里来呢？所以这部分的这6味这个药材呢，给它配上去，那当然就是迅速的把它什么，用这个水给它洗干净以后，冲干净，不要洗太多，药效都过去了，然后再放在热开水里面，800cc 啊，或者你说800cc 多少啊？大概就是4碗水，热开水泡一下，泡一下以后，我们就开始怎么给它，等一下放温了以后，给它当什么？当水喝，然后还可以再什么？不要浪费药材，我们还可以再回冲一下，大概就是在配合在我们这个就是说这种缓解期的时候来喝，千万不可以说比较好一点的喂他，尤其小朋友、老人家，喂他吃很好啦，口味很重啦，这个都会让我们的这个食腹或者是劳腹的现象出现，就会不是刚好今天个造成居然教宗居然就走了这样哈。除了茶以外，淑慧老师你说其实有一些营养素，你多吃也可以保护肺。是，主要重点就是在于我怎么让我们的人体第一道防护线，我们的呼吸系统把它保护好，我们就可以避免后面很多的慢性疾病的发生。那其实我们会跟大家分享，主要有3个营养素。第一个就是维生素 A， 维生素 A 的主要功能其实它是会让我们的呼吸道的黏膜细胞分泌黏糖蛋白，保持我们的黏膜细胞上面的滋润。那就是因为你保持滋润了，所以怎么样？细菌病毒进来，它就滑掉了，它就不会附着在上面，那就可以避免后面的感染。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就是我们会建议要摄取足够的维他命 C。维他命 C 的主要功能是在于细胞跟细胞之间间接的胶原蛋白的合成。所以你有维他命 C 足够，你胶原蛋白合成的好，你的呼吸道的黏膜很紧致，那自然病毒细菌就不太容易入侵。那第3个就可能深入一点了，维他命 D。维他命 D 主要是调节我们本身的免疫系统，包括我们让我们的免疫系统免疫球蛋白的生成会更好，更反应得更好。那这个呢，就是3者合成在一起的话，可以把我们的呼吸系统调节得更好，让我们的第一道防护线从空气里面进来的这病原体，我们就可以把它排绝在外。那今天我就跟大家分享，我就是搭了这些维生素 A、维生素 C 跟维生素 D 的一些食材。我们大家都知道哈，维生素 A 就是深绿色，红色、黄色就是维生素 A， 用颜色来判断是可以的。对，其实就很容易找。对，所以像胡萝卜、番茄，或是像地瓜叶啊，或者我们等一下后面会跟大家分享香椿啊，其实这种深绿色、红色、黄色都是维他命 A 很丰富的一些食材。好像胡萝卜素、茄红素，其实它都是维生素 A 的大家族，它们都会转换，然后对我们的黏膜细胞都是有益处的。那维他命 C 的来源，我想大家都知道，芭乐是第一优选的哈。然后另外现在我们的季节奇异果也是维他命 C 丰富的来源。那如果有人会怕说，都是吃这种很寒凉性的东西，适合吗？那我们就加一点好的油脂坚果跟优酪乳。为什么呢？因为维他命 A 是脂溶性的，维他命 D 也是脂溶性的，所以我必须要有一点好油来带它吸收。那另外我会搭一个优格，为什么？因为优格里面也有维他命 D。当然我会主动的跟大家讲，今天天气很好，请你去晒晒太阳，维他命 D 就自然合成好。那你如果感觉我可以在食物里面再添加有富含维他命 D 的食材，那这一杯蔬果汁的话，那就可以更丰富的强化我们的呼吸系统。所以我们其实保护肺有很多种方式，其实可以参考这个蔬果汁哦。不过最近感冒出现一个很特别的症状，就是失声。失声的原因当然很多，但你知道吗？竟然可能是浓鼻涕在作祟哦。现在季节交替，有不少人都会有一些感冒的状况，很多人都会觉得，感冒应该只是影响到我们的呼吸道，然后特别注意，感冒其实会让我们全身的各处都发炎哦。像是前主播萧彤雯，他就说他1月初的时候一直感觉到自己有一些小感冒，当时他想说去买成药吃，其实应该就会好了吧，但没有想到越来越严重，变成了干咳、鼻塞，甚至连声音几乎都要没有了。到医院去检查才发现，原来他已经变成了鼻窦炎。他说因为这个浓鼻涕都粘在他的声带上面，所以让他是没有办法说出
孵化来的，还好后来经过治疗，目前是康复的。另外一位是艺人王嘉良，他就说了，他女儿最近迎来一次他人生当中第一次的感冒，他女儿症状也很特别，是吃什么吐什么，连他自己都中标，他自己呢也是脸色发白，甚至呢也是吃什么吐什么，还有拉肚子跟胀气的状况。他也自嘲说，他每一次感冒，他几乎都是肠胃型感冒的代表。我想问一下刘医师哦，其实我们很多人感冒第一次的时候都是上呼吸道的症状嘛，但是像这个主播，他其实一开始是感冒，后来变成鼻窦炎。你说特别小心哦，感冒可能有些续发在不同身体的位置。哦，对，一般来讲，我们大部分是这样，我们说，可以这个病人来进来，他如果是呼吸道的症状，我们可能就说，你就是感冒。那感冒其实我们就像刚刚提到，我们有所谓的分细菌性跟这个病毒性。对，如果是细菌性的，大部分它会比较局限在我们固定的位置，所以说呼吸道位置可能就是在那个地方可能变得更严重，那比较不会跑到其他地方。像一些细菌性扁桃腺发炎，你就一直喉咙痛。对，像一些 A 型链球菌啊，或者是什么这个我们肺炎链球菌啊，或者金黄色葡萄球菌啊，这些基本上它如果感染这些细菌，它就在局部的地方一直往严重度走。可是如果是病毒性的时候就比较难说，有时候它一开始甚至出现的症状是很多元的，包括说它可能只有高烧，甚至一开始出现是肠胃症状。所以有时候你第一时间去，有的医师说你这应该是一个肠胃型的问题。就像刚刚讲的，有些医生就会说你叫肠胃型感冒。对，那对啊，可是对我们来讲，其实它没有真的叫做肠胃型感冒，在我们医学就定义就是肠胃炎嘛，就是一个肠胃炎。可是有的人奇怪，怎么拉了1-2天之后，肠胃没有变好以外，他甚至还多了呼吸道的症状。这个就有可能就要去考虑说，可能这个病毒它本身是会到处器官乱感染的或影响的部分。那所以像当时如果在新冠的时候，也有很多民众是因为腹泻而导致被发现是有这个 COVID 的感染，甚至在流感也是，我们在临床也都有遇过，他高烧合并肠胃拉肚子，结果到时候一验结果是 A 流的，呼吸道觉得喉咙一点点还好，他反而是觉得会不会拉肚子拉到脱水，主要症状在肠胃道。对，主要症状都在肠胃道。对，所以对我们来讲就是说这种。症状反而不典型，甚至有一些它涵盖2个器官系统以上的疾病，你甚至就要考虑是一个病毒性的问题。对，不过想问一下，其实鼻窦炎的症状有些时候它会没有症状，有时候它症状像鼻塞，跟感冒很相似。对。那我们刚刚讲到说，这个鼻窦炎为什么会到时候会走到声音沙哑？那当然有一些病毒，它一开始侵袭性很强，你第1天就沙哑了。那个很常见，像我们在小朋友看到哮吼，就是所谓的副流感病毒，它一感染的时候，它就走你的下呼吸道，那声带旁边周围就水肿。1-2天就沙哑了。这一种会是一开始就沙哑的，大部分后面都咳得相对比较厉害，因为它一开始就走下呼吸道。那如果你是感染了一段时间之后才出现这种沙哑的，可能就像鼻涕倒流，它倒流鼻窦炎，结果造成周边组织慢慢的水肿。然后发炎，然后肿胀，所以到时候声带水肿也会出现这个沙哑的问题。那这时候就会考虑，因为你的病程的关系，然后包括症状上黄鼻涕，甚至有的人会这个眼窝旁边周围会胀痛感，甚至头痛。那这时候就要考虑要使用抗生素的时机。不过我们可以看一下，如果假设今天的症状是鼻塞，有3种可能哦。有些人是鼻窦炎，有些人是感冒，甚至慢性的过敏性鼻炎，也可能其实症状就好像我一直在感冒中，鼻塞好不了。除此还有另外一种叫做慢性咳嗽。我想问一下何医师哦。我们观众朋友，如果今天在咳嗽多久的时间，持续一直在咳，其实就可能有问题。我们一般急性是指说这个3周以内，所以一般会觉得说，这3周以内好像有点像类似感冒。可是现在很多就是尤其在这个疫情之后，long COVID嘛，常常会有这种超过3周以上的咳嗽。那超过3周就叫亚急性，那如果进展到8周以上、2个月以上，我们就觉得它是慢性。那慢性的话，其实我门诊现在大概有一半都看这样的病人，然后那这个你说你门诊有一半的人都是慢性咳嗽来找你？对，因为附近有些诊所他看不好，就看了3次5次，然后就转过来，怕说有其他的问题。那我们从最轻微的开始讲，比如说最轻微的就是一些我们说讲叫支气管肺炎，这个支气管炎，那或是鼻子过敏，鼻塞好不了，鼻窦炎，这都算轻微的。什么叫轻微的？就是说，我这个用抗生素一些症状治疗药物可以治疗好的。那另外一个比较轻微的，比如说胃食道逆流，有些人他工作压力很大，日夜轮班，他就感冒。结果他就睡得更不好，更容易胃食道逆流。那我们加一点胃药就会好的。不过观众朋友可能也会觉得很难想象嘛，因为我知道是咳嗽，但是竟然是肠胃道出现一些问题。对，因为我们这个喉咙这个地方其实有点像台北车站4通八达，上面鼻子、嘴巴，下面胃跟肺都会来这边汇集。所以等于说，其实全部的地方都可能会出现的症状是用咳嗽来表现。对，那他会跟他讲说我久咳不愈，那我就要分他到底从上面来的还是从这个下面来的。那另外就是我们这个呼吸道专门的，比如说这个气喘，尤其这个 long COVID 之后，大家的免疫系统都有点 hyper， 就是有点过敏的表现都已经特别的明显，所以有时候会这种久咳，我们真的找不到原因。其实后来发现，其实有点气道过度敏感，它是一种气喘的表现。是，对。
那当我们最怕，其实就是包括我们这种癌症啊，这个真的是就是或是肺结核这种比较慢性的感染。所以其实就是后面我们看到一个就是算中年的女性，她在中南部，她就来我的这个门诊就医那门诊就医之后，因为她就说她咳了大概7、8个礼拜都没咳好，那外面诊所真的看了好多次那不看则已，然后一看我们就会照2张 X 光片，一个是看这个鼻腔的部分，看有没有鼻窦炎。这一张，看到就其实他的这个右边的鼻窦其实是有这个鼻窦炎的。对，结果好死不死，他除了这个鼻窦炎以外其实肺部还有一颗东西啊。这一张就是当天照的 X 光，对，照的 X 光片，那我们看大家就知道不太妙了。但是不能100%确定就是不好的东西，所以我们还是切了一个电脑断层。那电脑断层切出来之后，就像我们左上这张图，这个其实癌症或是肺结核是一半一半。哇！但是我们就是伸了那个支气管镜进去去帮他做切片，结果出来不幸是这个肺腺癌。哇！所以就是还好他算蛮乐观的，所以他蛮积极配合治疗，而且到时候有标靶突变，所以吃的标靶突变的药反应还不错。所以其实他本来的症状是咳嗽，而且其实是咳7到8周的时间而已。对。不过到时候出来是2个问题一个就是鼻窦炎，另一个当然大家比较害怕就是肺癌的造成。所以大家如果是慢性咳嗽，一定要非常小心。没错，感冒因为太常见到的症状就是咳嗽啊，甚至还有肠胃的状况。吴医师有穴道可以帮我们同时调理这2个地方啊？对，我们今天介绍3个穴道。第一个穴道呢是在我们的鼻子旁边，鼻子旁边叫做迎香。那这个迎香呢，它其实就像刚刚那个淑慧说的，对不对？这个黏膜都是不健康的时候很容易，所以我们这个鼻腔这个地方呢，我们旁边这个门呐，这守门的这个地方叫迎香穴。那它很好找，就在我们的鼻孔旁边，跟我们的法令纹的交接，然后这个交接有没有？这个地方。那这个迎香呢，要按的时候不是这样很柔的，你要这样按的时候要往眼睛这个地方这样，然后要这样酸酸的顶一下，然后顶一下。然后再放松，然后最好呢，顶的时候要稍微顶1秒再放松这样，然后这个呼吸完了以后，那再来就是合谷穴。我们在 COVID 的时候，我们戴口罩，我们还是很害怕，对不对？那这个部分呢，在这个我们有个合谷穴，这个广效，就像广效抗生素一样。那这个地方呢，就用上去，它对我们的脾胃、大肠都很好因为它又跟我们的肺呢，在中医来讲，它的经络跟我们的这个什么大肠跟肺是相表里的，所以你按它，其实就会说，顾到我们的肺所以这个部分你按下来，就是这凸出来的地方就是我们的合谷穴，而且它会帮助我们刚刚的迎香，这个是比较远端的穴道，那比较近端的在鼻子这里，所以你看一个远端一个近端，而且如果你右边鼻塞，我们就要什么用我们的左边的这个迎香，它是走对侧的右边呢管左边的鼻孔这样2边，所以有时候按一按，早上起来就觉得什么眼睛都舒服，鼻子也舒服。那还有一个呢，真正在调理我们的体质的一个穴道叫做定喘穴。那这个定喘穴也很好找，你只要把头低下来的时候，在我们的后背上面，这个颈部后颈部。那这个后颈部呢，从这个睡枕头的地方往下，那你因为你头是往下，所以你就会发现有一个椎体，脊椎呢特别大。就到大椎，大椎旁边呢，大概0.5寸的地方，就是我们的什么？在这里就是我们的这个定喘。那它定喘呢，在中医来讲呢，它有可以急救所以我们会什么？有时候会给它这个地方给它用热灸啦，有没有艾粒这样？然后另外就是我们还可以来给它什么 DIY 来给它做一个调整跟体质的调整，肺气的一个。所以在这个地方可以呢，有用这个什么吹风机吹啦，远一点热的，然后再来就是要给它按摩。那这个按摩的时候，这2边这个定喘是2边2个穴道在这里，这中间这个是我们的第7椎。大椎，然后旁边2边这样子按的时候压一压，压的时候那也可以，我们自己可以捏，用大拇哥食指这样的捏，左3圈右3圈，然后也可以什么这样推。这样，在这个地方保持，每天都要弄一天至少要按3次，尤其是你的很容易感冒的人。没错，因为感冒最难好的应该就是咳嗽。有很多人觉得，想要治咳都会吃枇杷膏，到底什么该吃，什么不该吃？其实含糖是关键啊，淑慧。对我自己就是一个活生生的例子。我2月底的时候就是一次感冒，然后我大概吃了10天的药吧，然后就是一个尾巴，咳嗽就是一个尾巴，一直好不了，其他都好了，就一个好不了。我现在就跟我说，不然你试试川贝枇杷膏好了。就听起来很合理啊。我跟你讲，是真的没咳了。
了，然后痰全部堵在这里，没可了，痰全部堵在这里，比较甜呐。对，就是太甜，吃了太，因为川贝枇杷膏比较甜。对对，所以后来我才发觉说，哎，不对，我这个症状的时候，其实我不应该吃那么多含糖分比较高的食材。那所以这里跟大家分享，很多人在感冒的时候，其实水果的含糖分真的落差会蛮大的。这时候就提醒大家，如果你还是有热咳，然后咳嗽有痰的时候，其实含糖分比较高的水果暂时都先不要。比如说我跟大家分享，像释迦，像榴莲，像现在过来的芒果、荔枝、龙眼，都是含糖分很高的水果。真的在你热咳痰有很多痰的时候，就暂时我们先缓一下。像你选择像莲雾啊、芭乐啊。苹果啊，这含糖分就相对少一点，那可能就会比较对我们来讲是比较适合的。是，想要避免感冒，各种营养素都要补充哦。秋香老师要教我们增强抵抗力的料理。咳嗽、喉咙痛，那代表我们身体正在发炎哦。秋香老师今天用很少见的食材香椿，还有彩椒，帮我们身体抗发炎。是因为彩椒很多维他命 C 嘛，那香椿其实是一个高营养价值，然后它一个抗氧化的效果跟消炎效果非常好。这个就是现在春天这个季节哈，就刚刚好是它盛产的季节。秋香老师，你说你家有种？这是我家里的，然后呢，你去菜那个花市买1颗200块，然后可以像我已经种12年了。哇！它每一年在秋冬的时候掉叶子，春天的时候就开始长发芽，开始盛开就对了。开始盛开的时候，如果我这是下午摘的，它颜色已经有一点变。如果你一清晨去摘的话，就是每一片都是这么红的颜色。红色对，那这个是嫩叶的部分。那你在菜市场可以看到有一些老爷爷或老奶奶，他们会做一些香椿酱来卖，那你就可以拌面，因为它是一个非常好抗氧化的一个食材。那我就把它就是切碎这样子哈。那这个里面呢，我会煮鲑鱼。那因为鲑鱼本身有油脂了，所以我这个上面撒的是少少的一个胡椒，先腌一下。对，那我没有放油哦。好，那我现在呢，我把这个菇类呢就放在旁边，也没有放油。因为其实鲑鱼本身就富含油脂了。是，对，所以等一下我们会放好的油，就是好的橄榄油再放下去后加这样子。好，那我给它稍微小一点的火这样。好，那我们其实香菇这个菇类啦哈，其实也是生煎呢，对不对？对，也没有放油。不要放油，因为你如果这个菇哈一开始你就放油哈，你多少油都会不见。因为它是一个海绵体，它会把它吸到非常非常的干净。因为菇类会吸油，对，非常吸哈。好，那我就放了3种菇哈，就这样子。你把它放下去以后呢，那因为甜椒跟这个节瓜都是非常容易熟的，你半生熟都可以哈。好，那我现在把这个香椿叶放进来。这个香椿炒饭也很好吃。那苏老师，我发现你会放在菇的上面，是不能放在鲑鱼上面。也可以啊，也可以的。但是因为鲑鱼，我等一下可能要翻面，那我一翻面的时候，它可能就是会焦掉，对不对？反正它打的味道就混在一起了。那我大蒜后加，但是我的红葱就先加，就这样子把它撒上去。应该会啦，哈，没有不会，蛮简单。到目前为止，我觉得我可以。好，那我现在我要加酒，酒就是加在鱼的上面。好，是好，那盖上锅盖焖一下。那在焖的同时，我想问一下淑慧老师怎么看待这道料理？它就是符合刚才我跟大家分享，你要照顾你的呼吸道系统，3个维他命你一定要吃到，维生素 A、维生素 C 跟维生素 D。香椿就是一个维生素 A 很丰富的一个植物，它有一个特殊的辛香的味道，它本身的抗氧化性也很高，所以清除自由基，特别是保护我们的呼吸道黏膜被自由基侵袭的功能其实蛮好的。然后另外一个就是甜椒，甜椒维他命 C 含量很丰富，在蔬菜里面一般来讲蔬菜的维他命 C 一加热它就很容易破坏掉，所以你就是类似像这种彩椒类的东西，你可以吃半生不熟的维他命 C， 你都还可以摄取得到。那菇类就是维他命 D 的来源，所以不管你是任何的菇，香菇、黑木耳、那个红喜菇其实都 OK， 维他命 D 也都很丰富，还有鲑鱼也是维他命 D 丰富的来源。所以你把这些食材搭配在一起，那对你的呼吸道黏膜就提供了非常好的保护作用。所以这道料理其实就是把我们刚刚说护肺的东西、维生素通通加进去了。对，没错。好，你看盖上锅盖多好用啊，对不对？鲑鱼已经半熟了嘛。好，那我们就是把这个菇呢，就是炒一下，因为刚刚有盖锅盖，所以那个蒸汽会让你的菇呢也很快速的熟。那我们现在就是唯一担心的就是我这个鲑鱼有没有熟呢？那我们就是先把它翻面看看。
一次换3条，试看看。那像我们刚刚那样焖，一般是要焖多久？其实看你的鱼的厚薄度啦。 OK 大概来讲哈，时间大概是2分半钟左右。好，那现在我可以把这些胶加进来了，哈，彩椒加进来，好，因为它富含维生素 C 嘛，所以我们晚一点下是比较好的哦。是，节瓜也下来，然后这个时候呢，好，我们把蒜末，哇，蒜末就是撒在上面，对。哎，这个真的很简单呢，我真的可以很简做。单哈，可以复制哈。好，来这个就是盐巴，因为只有那个鲑鱼有一点点盐，其他都没有盐哈。好，那胡椒哈，看你要黑胡椒、白胡椒都可以，但是这一个比较西式的，我们比较适合用黑胡椒哈。好，最后橄榄油淋上去，哇，最后才淋橄榄油哦哈。好，这样子30秒，再盖一次。对哇， ，30秒就可以了。 30秒后，我们这个护肺的料理就完成喽。强化黏膜，提升防护力，推荐这道香椿石菇彩椒鲑鱼。香椿清香搭配香甜的彩椒，鲑鱼以菇类营养满分，补充 A、C、D， 稳住呼吸道哦。你有慢性鼻塞的问题吗？赶快回来教你4招帮你缓解鼻塞不适哦。现在正值季节交替，有不少人都会有感冒甚至过敏的状况。根据统计呢，有53%的民众在季节交替的时候都会有流鼻水甚至鼻塞的状况，其中就包含这位70岁的阿伯。他说呢，他因为感冒呢鼻涕狂流，不过后来变成非常严重的鼻塞，甚至还有黄鼻涕的出现。他想说自己会不会是鼻窦炎，所以赶快到医院去检查。没有想到医生一检查才发现，原来他鼻孔塞了一坨3到4公分的卫生纸卷。这医生就很好奇啊，这卫生纸卷怎么会塞在你的鼻孔里呢？这阿伯就说哦，因为他前一阵子一直流鼻涕，晚上就是会睡不好，所以他就在睡梦当中迷迷糊糊的把卫生纸卷成一小坨塞到鼻孔里面去。隔天早上起来的时候也忘记这件事，所以这卫生纸就一直塞在他鼻孔里面，最后变成了这个状况。不过后来经过治疗，他是康复的。不过我觉得鼻子尤其在鼻塞的时候，我们放一个这个卫生在里头，好像很常见啊。我想先问一下何医师哦，如果我们之前鼻子里头有一些异物，会有什么样的症状啊？我们看到这个异物哈，如果现在在你的鼻子里面，大家都常常用这个卫生纸嘛，对，啊，其他它就卷成像现在这样尖尖的，这样尖尖的塞进去，啊，不是说不能塞了，是说塞了之后你要记得把它拿出来，不然里面可能会滋生细菌，甚至造成鼻窦炎。那我们都知道说这个干硬的东西哈，尤其是对这个呼吸道是一个非常大的刺激。那我们通常会有一些鼻子过敏的病人，通常会有一个表现，比如说，他可能鼻塞2-3天，他都用嘴巴呼吸。对，那嘴巴呼吸跟鼻子呼吸又是一个最大的差异，是说鼻子呼吸进去的是一个温暖潮湿的空气，对我们来讲，呼吸道喉咙是一个很滋润的空气。就是鼻毛其实会帮我们过滤一下空气。对，而且它是一个温暖潮湿加热的东西。好，那这如果经过你的嘴巴，加上又开上你这个冷气很强，那通常过了2-3天晚上之后，你会开始发现，喉咙发炎、喉咙痛。那就开始往这个耳鼻喉科啦，这个基层诊所开始就医。你的意思说，假设我们今天鼻塞的时候，我们会习惯张口呼吸，就后面就变成第2个感染发生了。对，然后可能后面可能细菌感染啊，甚至其他的第2波病毒啊、细菌感染就会接着发生。所以这个其实第一个步骤，你就是先把这个鼻塞治好，后面就不会接着发生。那问题是鼻塞治好，我们的方式就会拿卫生纸把它吸一下，这样动作是正确的吗？我觉得要从基本上环境的比较过敏源，好，比如说你这个环境是不是很多的尘螨啊、猫狗毛啦，甚至有些蟑螂的这些排泄物，先把这个地方最好隔绝掉。那另外就是说，空污的部分，我们现在有很多什么防霾纱窗、空气滤净机，对，或什么新风机等等的，第一层就把它先隔绝在室外，那就不会刺激到我们这些鼻子的黏膜，造成这个反复的感染啊，甚至这个发炎的状况。所以不过我们还是要建议包括说我们大家通常在鼻子有问题的时候，我们会用这个手指去搓鼻子，对，或用棉花棒，或用干的卫生纸，这些还是要很小心。有时候真的忘记了，像这个阿伯一样，其实就蛮惨的哦。不过有些人其实是一直慢性的鼻塞。刘医师，你说有一些招数可以帮我们缓解鼻塞症状？对，假如说你是属于不能使用药物，或者是说你可能一开始你没办法去就医去拿药物来缓解的话，一般大部分我们有时候可以让病人有几个步骤可以让你去稍微缓解一下这样的症状。不过这种的缓解大部分都是暂时性的，或者是说它可能会让你局部比较舒服。那第一个当然我们会建议民众可以保持一个我们身体是暖和的状况。第一个是说，当我们鼻子在鼻塞的时候，因为它就代表我们鼻子本身目前呈现一个发炎的状况，那发炎就会红肿热痛嘛。那所以在发炎的过
过程当中，当我们的血管扩张、鼻黏膜肿胀，这个过程就会导致我们鼻道就会塞住。所以像有的人如果有那种严重的这种鼻中隔弯曲的，他甚至每次只要感冒就单侧一定会固定会鼻塞，这种就会很明显。所以我们一般第一个就是让你暖和身体，让你在血液的部分不会只局限在局部的地方出现肿胀的过程，让你能够造成血液流通。那第二件事情就是说，我们可能可以在这个睡姿的部分上去做一些改变。我们睡姿的改变的过程往右躺，我们的重力的关系，血流就会往右侧。所以很多病人会有经验说，奇怪，我鼻子是不是相通啊？为什么我只要往右睡，左边就通，我往左睡就换右边通？其实是重力的关系不是你的鼻子相通我们中间还有一个鼻中隔那再来就是说，我们有时候可以做一些姿势性的改变，我们可以借由去刺激我们一点点的交感神经，让我们的血管能够收缩。怎么改变呢？交感神经的部分，我们可以借由颈椎跟我们身体稍微往后仰。在这样动作的过程当中，会刺激我们的交感神经，那动作就慢就好了那有时候可以让我们的交感神经一受到刺激的时候，它的血管局部的收缩就会有一点点缓解的效果。那另外一种就是我们可以做一些所谓的稍微的闭气点头的动作也是一样，让我们我们鼻子周围这边局部的血流能够比较流通。是先憋气，对，稍微憋气一下。那憋气的过程当中，就让我们局部的这一些二氧化碳浓度，鼻腔里面的二氧化碳浓度稍微的上升。然后我们再借由我们上下点头的方式，可以让这个局部的循环会好一点，就会减缓这一边的肿胀感。哇，所以观众朋友，如果你已经有慢性鼻塞的问题，其实可以参考刘医师刚刚讲这些，我觉得应该生活上蛮好做的。不过感冒我们要特别提醒，刚刚一开始有提到老人家要小心，其实小朋友也很要小心哦。淑慧老师，你的孙女其实最近的感冒就变得很严重。是的，才刚2个礼拜前，我们孙女其实3岁。去年9月才刚入幼稚园，所以你知道吗？真的这进去之后，幼稚园就是各种病毒都在里头，各种病毒都有。你在幼稚园里面就是这样子大，你就是轮流，你知道吗？每个小朋友就这样轮流。他妈妈曾经说，平均下来1个月要去看1次医生。哇，1个月1次啊，好频繁哦！你会发觉好频繁。然后呢，当然就是这样子啊。我们就想说，因为以前没有入学之前都在家里。就不会感冒嘛？对。现在第一次入学，你就发觉哇，这半年真的很辛苦。他大概是在3月底的时候，他的症状是什么？很特殊哦，他没有发烧，他就是咳嗽，然后流鼻水，鼻水的症状还好，最主要是咳嗽，咳嗽又很特殊，他只咳早上睡醒跟晚上睡觉之前，白天不咳。所以一开始我们的想法就是过敏，对，因为我们最近不是说温差很大嘛，晚上就很凉，白天就很热，我们想哇这个过敏，所以我也没有不太理他，然后就咳到后来，你知道，咳到后来发觉不太对劲，他晚上要咳1个小时才能够入睡1个小时，对，他只要一躺下去就开始咳不停，那我就开始怎么办？枕头垫高，也不行，喝热开水也不行，我到后来关窗户也不行，后来你知道我是开暖气，我就整个房间让它能够温暖潮，就是带点湿气，然后温暖，它才能够睡得着。我就越想越不对劲，我就隔天我就带他去看医生，就医生一听，哇，2侧已经是支气管炎，哇，这么严重。他说2侧，但是他真的咳，就是白天他的症状就是咳嗽，对，但是他白天不咳呀，他就只有咳晚上跟早上，所以你不会想说是感冒，感冒我们都会想说你应该是整天都在咳吧，对啊，没有，他就咳2个时段而已。然后呢，医生一听说，2侧支气管炎，然后呢，因为你时间已经拖了2个多礼拜，他已经拉到有中耳炎，对，然后医生就说，那你就必须要投抗生素，因为已经拉得很长。是，那我有请教科医生说，那你咳成这样，为什么没有发烧？对啊，好奇怪哦。然后医生说，很有可能是他在更小年纪的时候，他那个时候已经有得过类似像病毒的感染，所以他这一次的症状就没有那么的严重。但是因为我们忽略了，所以时间拉长了，所以他这次就必须要投予抗生素。但是他投予抗生素的时候，医生就问我一句话，他说，因为这个抗生素呢会引起腹泻，它的副作用是引起腹泻。你们家有没有益生菌？他的意思是说，你最好伴着益生菌一起吃，要不然小朋友会有另外因为腹泻的副作用会更不舒服。我就说有，我们家里有益生菌。那时候我们就是药物也服用，然后益生菌也添加，所以我们就这样一起就这样大概1个礼拜7天的疗程。是，那现在就是症状都恢复了。是，那后来是因为我在考虑啦，说我这个小孩子因为。等他回学校之后，他还不是一样又来啊？感染源还是在那里啊？对。那为什么要去增强他的那个防护力啊？当然就是我跟大家刚才分享的维他命 A 啊、维他命 C 啊，我能够想办法的给他，我从天然食物给他。你说有种新香料，其实也可以。对，就是有一个新香料叫做百里香。百里香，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其实它是一个类似
欧洲的汉草药，我们的传统医里面像我们的九层塔啊、是柠檬叶啊，其实欧洲就是百里香，它是入菜在用的吗？入菜，茶饮也可以用。它其实你可以买得到啊，就是干燥的香料，你可以放在披萨上面都可以呀，做面包里面也可以。绿绿的，对，所以其实百里香事实上是一个很传统的，在他们的欧洲的药典里面，它是已经被认证，它的本身成分一个叫做百里酚的东西，是本身是可以抑菌。它就有抑菌，然后抗病毒、抗发炎，然后有清咳排痰的作用的一个药典。是，所以在一般来讲，他们说以前啊，欧洲黑死病流行那个时候，他们的医生怎么样去看治病人的时候，他们就要防护自己，然后他们就会在他们的防护罩里面就塞满百里香，对，真的塞满这些药草，隔绝这些病源的侵入。对，所以我就会想说，那如果可以的话，我是不是可以在益生菌之外，再添加类似像这一种百里香啊，或者是我们中药的部分的甘草。甘草也是止咳嘛，然后还有我后来想说，也许可以加一些初乳蛋白，这些初乳蛋白对小朋友的抵抗力也许会有帮助，所以我就去找了类似这样子的一个产品来投予。那自从它2个礼拜之后，到目前为止都很好。所以百里香这成分是小朋友也可以吃的，是，它是有专门针对小朋友，因为还是要剂量啦，针对小朋友剂量，它也有针对大人啊，大人的剂量，对，所以我们还是要考量。那一般来讲，我们就会建议说，益生菌其实2岁以上的小朋友都可以使用，是2到12岁都可以来使用，那就符合我们的，因为还是要算一下剂量，符合小朋友的剂量来使用就是 OK 的。是，对。广告回来，我们就用中药材黄芪帮我们入菜补心肺哦。天气忽冷忽热就容易感冒，酷酷嫂秋江老师今天用韭菜跟黄芪帮我们保护支气管。是我用黄芪跟枸杞子哈，然后加鸡骨架去煮了哈，然后煮好了，我已经把那个鸡骨架拿掉了。那我现在我把黄芪拿起来，因为我今天要煮那个米粉汤小卷米粉汤，让大家就是好吃又不会太胖这样子。而且它的基底其实有一些中药材，就是黄芪嘛跟枸杞子。对。那如果说你会有那个常常会有酷酷嫂，你在这边你可以加一些西洋参啊，或者是像那个麦门冬都很适合这样子哈。好，那我就把黄芪，因为刚刚有夹一些起来了，这个就是把它夹干净就好。然后呢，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是这个米粉呢，其实就是煮的时间只要1分钟，所以我们等一下一起煮。我先来爆炒一下哈。那我把那个辛香料把它炒香。有一些食材要提早爆炒。对，这个蒜末，蒜末，然后呢，来我们红葱末。香料都先爆香，对，蒜末、红葱末把它爆香哈。那爆香的时候啊，我会在这个爆香的过程里面，因为这个南瓜它是脂溶性的，所以呢，稍微的就是把它加油炒一下。对。那我在炒的过程里面，我现在就可以层层堆叠了哈。来，这个米粉先下了同步进行，这样效率很好哦。是，好，这样米粉下来，然后呢，这个南瓜这样子炒一炒，其实不用炒到很久，我只要让它就是通通沾满了这个油脂这样。等一下吸收率也会比较高。是，好，那我把它摆边边，然后呢，来这个泡秋下来就炒一下，对，稍微的炒一下哈。好，那我们就这个时候呢，就把这个酒加下去，但是酒就是不是加在南瓜上，是加在这里面，好，是加在那个套 Q 的上面哦，是，好，就不用炒到很熟哈，因为这里面呢，就在煮了嘛，那我们就是给它直接下到里面去煮就好。那我这里呢，你看，因为你煮的时间没有很长，所以你记得南瓜就是切薄片，或者是切丝，好，那这样放进来。那接下来我们就开始先炖它，现在就可以炖它。那我们等一下呢，就是快好的时候啊，哈，我们就把胡椒、盐啊，还有这些韭菜、芹菜，再给它加进去。那现在就先让它煮一下。在煮的过程，我想问一下吴医师哦，其实我们常说感冒的时候，有些人会去找中医调理，但你说其实咳嗽还会分热咳跟冷咳啊？对，我们会分辨，就是说，你的这个这咳出来的这个痰呢是什么颜色的？有的人咳出来这个特别的黄，有点黏，然后舌头，总要看一下舌头，中医看望诊看，哇，整个舌头是红的，像猪肝一样，然后前面1/3是前面有红点，甚至于前面还有像这个芒刺、草莓一样，这样这种的就是我们一般说的风热型的，也是我们一般说热咳。那这种热咳基本上呢，就我们用的这个，因为
就是痰在那边，也跟这个痰热壅肺有关系，所以我们会用一些什么麻杏干石汤啊，然后用一些什么柴苋汤这种的。那有的咳，哎，自己渐渐的变成什么？痰变得很稀，但是还是很多。那这里就变成我们说的冷咳了。那这你会发现呢，这个。你会吃那个西药都好像效果不好啊，这类的病人大概都会来我们中医来看，那就会觉得说，我说甲维后，哎，这个时候冷咳就需要用到中药的，我们会用到什么杏苏散呐。那如果有合并鼻子鼻塞，因为它有时候有那种我们说鼻窦炎，它就牵延在后面了，我们就该用点什么辛夷清肺散呐，或者是葛根汤之外，我们还给他用点什么。如果他小青龙，还要再补一下，所以这个时候，这个秋香老师的这个黄芪呀，或者一点点猪背啊、粉光会慢慢进来。所以黄芪比较适合是冷咳的时候。对，但是你热咳，你给他吃了以后，你要发现什么？哎，咳得更厉害啊，更多的啊。哦，所以其实我们还要分一下时间，这一道料理是适合冷咳的时机哦。对，还有就是你可能咳得很久啊，都不溃了啦，气比较稀的时候，敢补一下气的感觉。是不收那个。对，就后面那个收味啦哈，我们讲的收这样子。好，那我们就是在中医的理论或者是营养学的理论来讲，就是说绿色的东西也是很养肝嘛。对。但是呢，韭菜呢，它是除了养肝也养肾气，所以有一些人他咳嗽会咳不好，其实是肾气比较不足了哈。那我会加韭菜，因为春天的韭菜现在还是在春天，春天的韭菜是非常适合吃的，就是春季来吃的哈。所以我把它切成末。如果你买不到韭菜，你就去买韭菜花也可以，就把它切成末就可以了哈。好，那我现在这个已经好了。那如果你喜欢吃那个就是南瓜软一点，你就先南瓜先煮，最后再加这个修更。但是因为我们在录影的话，我就给它一起下去。那现在就是加个盐巴调味，对，加盐巴调味，然后呢加胡椒粉调味。对，胡椒粉调味。然后呢，这个时候我们进来就。先芹菜哦，先芹菜，因为芹菜就是它可以煮，好香哦，但是你韭菜煮了就不太香了哈。是，好，韭菜下来呢，这个时候我们熄火，因为今天用的是砂锅，所以砂锅你熄火的话，它还在过热，对，所以来这个时候就韭菜，关火下韭菜，对，是，那你看你要吃多少，你就自己加哈，就这样子就完成。哇，我们知道顾肺的料理就完成喽。试试这道黄芪韭菜小卷米粉，韭菜加小卷，高蛋白不油腻，搭配黄芪高汤补气，温润汤头又暖心暖胃，让你轻松甩掉春咳不烦恼哦。我相信很多观众朋友都有这种经验，就是被医生诊断完支气管炎或是肺炎之后，就觉得自己的呼吸好像变得怪怪的。何医师，你说2招教给大家。是的，我们可以在家里做2招哈。第一招我们就上呼吸道哈，就是这呼吸道心肺复苏啦哈。那这不是心肺复苏，心肺复健，不是医疗的心肺复苏。对。那我们先把这个双手举高，举到你的头顶上。那吸气，好，那吐气的时候交叉向下。好，吐气，好，向下这样子，对。然后你坐在椅子上做也可以，站坐也可以。好，再一次哦，吸气，哇，好，有没有觉得蛮舒服的？好的，对。吐气，好。我们一天可以做几次啊？这个其实没有限制啊，就是这个其实这个没有很消耗体力，所以只要体力可以负担的话，就多做几次。尤其是我们有些心肺复健的病人，他是在插管，然后在加护病房里面，他只有上半身可以动，这时候就蛮适合的。是。然后另外一个动作也是一样，就是有点类似一样，双手举高，举到头顶上面，好，左右做摇摆哈。那一样，吸气向左，向左，好，吐气，好，再回来，等于在伸展我们侧面的肺部的感觉。吸气向右。吐气，再回来，好，就这样反复。哇，对，所以其实观众朋友可以在家里做这些动作，帮我们好好修复。不过马上特别提醒哦，如果今天肺炎可能会很严重，包括如果年龄比较大，你注意自己的血压状况，血压状况开始改变，甚至你听到他的呼吸，怎么1分钟不是我们平均的12到20下，而是超过30下，就要很小心哦。健康也要特别提醒大家，在这一个季节交替的时候，一定要好好的照顾自己的健康哦。我们就下次见，大家拜拜，拜拜。大家好，我是健康主播郑凯云。喜欢我们的影片呢，欢迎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另外很重要哦，在底下有个超级感谢，可以按下去表达对我们的支持。